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最近因为流感的原因，很多人都出现了咳嗽的现象。咳嗽一方面是因为病毒感染引发，另一方面咳嗽是身体后期在清理体内垃圾，表现为咳痰等情况，但我们依然不能掉以轻心。咳嗽咳痰对于身体依然有不小的伤害。有一份数据表明，面对咳嗽，近70%受访者存在用药不及时的情况，更有超过20%受访者咳嗽不吃药，采取多喝水方式，能扛就扛。仅有40.8%受访者知晓痰液往往是咳嗽真正的元凶。医学专家提醒，痰液富含蛋白质等营养物质，不及时清除的话，容易成为细菌繁殖的温床，诱发再次感染。因此，对于咳嗽有痰要重视，要早用祛痰药，同时切忌滥用镇咳药、中药、偏方以及抗生素，以避免因治疗不当对身体健康造成进一步的伤害。今天就分享一个食疗方，再顽固的咳嗽，拿它来煮一煮泡水喝，止咳化痰降肝火，喉咙舒服，咳嗽当晚就停止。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我们准备几个金桔。在我们日常生活中，金桔是生活中比较常见的水果，它的味道是酸酸甜甜，让许多人都特别爱吃。而且适当的吃一些金桔对身体健康也有一定的好处。那么金桔的功效和作用有哪些呢？第一，可以治咳嗽。金桔能增强机体抗寒能力，可以防治感冒，降低血脂。作为食疗保健品，金桔蜜饯可以开胃，饮用金桔汁可以生津止渴。第二，可以明目。金桔中富含维生素 C， 具有抗眼部衰老的作用。同时，金桔中富含维生素 A， 维生素 A 是构成视觉细胞中感受弱光的视紫红质的组成成分，能维持正常视觉功能，所以经常吃金桔有很好的明目的作用。第三，可以生津止渴。金桔在食用之后，主要是可以起到生津止渴的功效，可用于口干口渴，对于尿液量减少也能够起到一定的帮助作用。第四，可以解郁化痰。金桔具有解郁化痰的作用，可用于治疗各种原因所引起咳嗽以及咳痰。对于肺结核所引起的不良症状也是可以得到改善。第五，可以润肠通便。金桔可以达到润肠通便效果，主要是用于治疗便秘，可以帮助便秘者所引起大便干燥或者结核的症状得到改善，还可以帮助大便顺畅的排出体外。第六，可以保护心血管。平时多吃金桔还能有效的保护人类的心血管，因为金桔这种水果，它不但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它还含有一些维生素 P， 这两种维生素被人体吸收以后，可以增加血管的柔韧性，也可以清除血管壁上积存的垃圾与毒素，可以防止血管破裂，也能降低动脉硬化与冠心病的发生几率。金桔清洗干净之后，把它切成小块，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中医学认为，罗汉果性凉、味甘、归肺、大肠经，有解渴、清肺、止咳、润喉的功效。罗汉果还可以止咳、清热、凉血、润肠。肺与大肠相表里，罗汉果既能清肺润燥，又能润肠通便，治疗便秘症状是相辅相成。平时因进食过多燥热食物而致的便秘，适合用罗汉果调理。罗汉果的功效与作用：一、清热润肺，性甘性凉，而且入肺经，有润肺止咳、生津止渴的功效，适用于肺热或者肺燥咳嗽、百热咳以及暑热伤津口渴等症。第二，可以润肠通便。罗汉果有润肺生津的作用，
其性甘凉，而且入大肠经，可以滑肠通便，用于治疗肠燥经霜所致的便秘等症。第三，可以调节肠胃，对小肠的痉挛以及松弛均有较好的拮抗抑制作用，使肠管恢复自发性活动，可以促进排便以及双向调理肠道运动。第四，可以提高免疫力，罗汉果提取物能提高免疫力，提高细胞的增殖，提高血清龙血素水平，增加淋巴细胞的转化。第五，可以保护肝脏，罗汉果提取物能明显降低血清中的谷丙转氨酶和谷草转氨酶的活性，提高肝组织超氧化物歧化酶的活性，减轻肝脏组织的病理变化，对肝脏损伤有保护作用。罗汉果清洗干净之后，把它掰碎，这样子方便容易煮出味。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把所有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然后加入大约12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按花茶的键煮上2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非常感谢你的支持。这一款罗汉果金桔茶，它可以生津止渴、润喉化痰、清肝明目，用于肺燥咳嗽、口干舌燥、咳嗽痰黄、干热目赤等人群，口感很好，非常好喝，还能有效预防流感、普通感冒，每天可以煮上一锅，全家人都可以喝。另外，从现代药理学的角度来讲，罗汉果也是有降血脂、降血压、降血糖的作用。金桔有改善冠脉供血的作用，所以也可以用于高血压、高血脂、糖尿病、冠心病、心绞痛等疾病的辅助治疗。而且罗汉果和金桔水中都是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等多种营养物质，其中的这些膳食纤维还可以促进人体肠道蠕动，还能有效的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经常使用金桔泡水，还可以治疗脾胃气虚、消化不良，帮助消化。罗汉果金桔水可以长期用于嗓子有痰、容易咳嗽的人，特别是对肺热引起呼吸困难以及咳嗽不止、风寒感冒、流感、扁桃体炎以及急性支气管炎等疾病的患者，都可以起到非常好的治疗效果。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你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